孩子反复咳嗽，主要还是一个脾虚所导致的，脾胃功能虚弱，出汗比较多，抵抗力比较低下，然后稍微一变天呐，或者是同班同学一感冒，就会形成交叉性感染，引起一个肺质宣降的咳嗽。根本原因就是寒痰内聚嘛，就是寒气跟湿气堵在里面所导致的，所以还是要把寒湿给排出来，恢复体质。我们在家里面可以用一些艾灸的方法，把孩子的寒气给散出来。像我们经常用一些散寒的穴位，第一个是大椎穴，大椎穴就是在脖子后面最高的，就颈椎第7颈椎往外面凸最高的一个穴位叫大椎穴，那个地方可以生阳气散寒气。第二个就是肺腧穴，肺腧穴它是直通于肺的，帮助小孩子把肺里面的寒气散出来，同时把小朋友的肺阳给护住，这样子可以减少小孩子的一个出汗量。第三个就是神阙穴，神阙穴就是肚脐眼，神阙穴它可以通过艾灸可以温脾阳，可以调理脾胃，尤其对那种反复咳嗽有痰多的孩子，可以训一下神阙穴，可以帮助小朋友恢复脾阳，把痰湿给化掉。现在夏天快过去了，然后抓住夏天的尾巴，可以做一下艾灸啊，把那个寒气给散出来，这样子秋冬就不会那么容易感冒，也不会那么容易咳嗽了。